开工吧，老爸！今天要来开箱啊，2万元有找的桌上型 CNC 雕刻机。之前开箱过7万元左右的桌上型雕刻机，对于想入门的朋友来说，还是太贵了。来啊！今天不讲废话，这2台都15000左右的售价。很多人私讯问我，老爸，我想搞一台 CNC 啊，做些产品接单赚外快，到底是买10000元左右 TTC 450 Pro 入门就好，还是要捏一下直上 Ultra？ 虽然这种入门机型啊，没办法要求精度能有多好了，但是设备便宜啊，就是赚钱回本速度快。加工也不是只有金属这种材料而已啊，光是木头、亚克力、EVA 泡棉也是能做出很多产品啊。网络上啊，很少人把这2台放在一起测哦。今天厂商2台都寄来了，老爸直接把这2台设备啊脱光光测给你看。Pro 便宜，但是真的软吗 ？Ultra 贵在那几根线轨，是智商税还是真材实料？看完这支影片啊，你的钱绝对会花在刀口上。这2台的框架都是铝几型，工作范围也一样哦，只有在一些细节上面有所差异。Pro 版用的是塑钢的轮子哦，简单举例，就像轮胎跑马路啊。安静便宜，但是跑久了呢，就会有磨耗，产生间隙。Ultra 的话，就是使用双金属线轨，简单来讲啊，就像火车跑铁轨啊，是硬碰硬的，所以它的间隙最小呢，也不像塑钢轮一样，久了就会有一些严重的磨损。所以如果要长期接单啊，每天跑8小时哦，这一台呢，就算是有符合标准。再来看这一颗标配的80瓦主轴马达哦。真的很小颗，跟我的小拇指差不多，这是3公分嘛。那再来看一下 Ultra 的500瓦主轴哦，这个大小真的是差异非常的大。但是好消息是 Pro 呢也能选配跟 Ultra 一样的500瓦主轴啦，所以如果你把 Pro 也换上了500瓦的主轴，那其实这2台的价差就是几乎已经等于没有价差了。所以接下来会来测试80瓦跟500瓦主轴的差异哦。如果说你加工的东西真的你觉得慢慢跑也没有差，那其实80瓦呢也是能做雕刻的。那刚刚加工完哦，这个80瓦主轴真的不太行欸。一开始的参数比较快一点点，我可以听到它在切削的声音其实是非常大声的哦，代表非常勉强。那尺寸的部分也是差非常多哦，洗的这个槽是3公分，那在 SY 的部分呢都差蛮多的。再来这个参数就比较保守哦，慢很多，所以加工上比较没有问题。可是就是很久哦，公差的部分呢就可以接受哦，Y 轴的部分我觉得还是差蛮多的。80瓦的小主轴呢，加上导轮来说，就是要把速度放慢了，然后还有你切削的深度呢，也要再少一点。这是刚刚加工的刀痕哦，那公差呢也是已经超出能接受的范围了。整个加工声音呢跟在哀嚎一样哦，所以这一颗主轴完全不适合加工金属了。就算放得很慢呢，效果也是差强人意了。那这块铝料是6061 T6，所以5字头的铝板可能还可以啦，但是不建议用这颗小主轴来加工金属了。加工完可以看到500瓦主轴啊跟线轨的差异哦，整个加工速度根本就是翻倍。不过前面这2个我测的参数比较激进一点，是可以加工啊，但是尺寸上面就变得比较不稳定。那这个放慢一点，不会慢太多。那切深呢也调整了一半。那我们就来看切30mm的孔呢，
尺寸准不准？大概少0.04 S 轴方向，大概大0.03。我们来看一下加工硬幕的细节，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哦。这是加工完的加工面哦，正刀是一定有的啦，不到2万块你没办法要求太多，但是我的速度确实有稍微快了一点哦，目前是800嘛，如果说你调到500呢，再慢一些的话，应该刀痕可以再减缓一点，那切身只有0.2mm 而已啊 ，S 轴的公差大概0.05左右，Y 轴就大有点多了这个只能透过韧体参数再去进行一个换算跟微调。现在进入赚钱的实战环节啊，我现在要示范的呢是露营桌的 IGT 桌板。那目前市面上卖的 IGT 桌板大约都在1000元上下哦。所以是非常有利可图的一件事情。现在手上这一块是柚木哦，属于实木桌板，那它的尺寸大小是1GT 单位。目前这一块 IGT 桌板就是没有任何的加工，比较单调，但这个也是我们可以切入去赚钱的地方。我现在手边有一片21.7mm 厚的3毛榉实木哦，但是这个厚度对于 IGT 桌板来讲的话，外观看起来会太过厚重，所以我要做一个阶梯式的修边，让中间的桌面呢更加的显眼。因为加工范围跟材料大小太过接近哦，所以没办法使用夹具。再来不藏私哦，教你一招满版切割不撞刀的方法。这个方法不但不伤木头，而且好撕，并且非常牢固哦。只需要纸胶带跟3秒胶就可以完成了。我现在已经在木板还有底板上面贴满了纸胶带，再来只要点上3秒胶就可以了。那固定的时候有发现这一块木板因为放了很久哦，可能有好几年了，所以平整度上面比较差不过这个只是示范而已啦，所以我们还是一样继续让它加工。因为这一台是入门的雕刻机哦，所以在加工材料方面都是以板材居多。介绍这一套 EASEL 的 CAM 软体，不用下载程式哦，直接用网页登录，而且只做平面雕刻的话呢是完全免费。那你如果有 2.5D 浮雕的需求，1个月的月费大概是24块美金左右哦，其实也不会太贵。那我们现在就是先从阶梯式加工开始哦。来看一下加工选项很简单，加工速度、下切速度跟下切的深度。加工时间大约是24分钟。再来要做一个日式浮雕的图案，那我自己是 Pro 版本哦，所以我可以选择 V 型刀来去做加工。那有换刀的话呢，都要记得重新再校正过一次高度哦。我刚刚有讲过板子本身不是平整的嘛，所以左下角是比较高的，那右上角呢就是比较低的，会造成说加工的纹路深浅呢不太一致。现在来验证一下，这样的固定方式呢是非常好拆的啊。那背面呢其实不会去伤到木板哦。这就是我们完成的 IGT 桌板哦，因为它的厚度比较厚，所以我刻意给它一个高低差，让它这边呢是浮起来工作台的一个感觉。那这个毛边的部分呢，你只要让它重新跑第2次就好了。第1次加工完，我们再重新放程式让它跑，这样毛边呢就会被修掉了。那有雕刻机的好处就是，可能我这边可以再挖个圆孔啊，做自杯架，还是说你要挖一个长条的凹槽，要放筷子之类的，我们现在就把它放进去。
所以这个部分呢就会有一点切齐的感觉，但是它这一块桌板是浮起来的，然后有一个很漂亮的日式纹理不过我这个方向放错边了啦，我应该把它再转90度那跟旁边普通没有加工的桌板来讲呢，你的附加价值当然就会比较高嘛。那这个加工时间大概整块完成应该是在1小时内吧因为可以看到刚刚加工的速度其实也算蛮快的所以材料费大概几百块，然后就是看你的加工时数啊，还有你的电费。虽然它的主轴是写500瓦但是实际加工1小时的耗电量也才 0.074 度电而已。假设如果你都是切这种 EVA 泡棉，只是要拿来放工具的那你的主轴瓦数呢，其实都还好，因为泡棉本身就很好切割了。因为这个 CAN 软体没办法做逆洗所以在 EVA 加工的部分呢，比较容易有屑。不过最后经加工完，其实也还算蛮不错的。所以如果是加工这种非常软的材料，你的主轴是80瓦还是500瓦的差异就没有那么大了。那精度的要求呢，也算是几乎没有了啦。毕竟我只是要让工具可以做收纳而已。所以如果是买来加工 EVA 的话，我觉得 CP 值非常的高那刚刚除了桌板高低不平，我也怀疑这个平台可能有那么一点没那么平。所以现在可以做一件事情叫做开光。我们把这块平台呢，就是稍微洗平面，大概洗掉 0.5mm 左右，这样以后加工的时候呢，就可以确保我这个平台整个是平的了。刚刚这个平面全部加工完了其实公差比我想象中的大我本来这样看感觉它应该是平的，可是现在加工完你可以发现这一边呢比较高所以深度来讲的话呢是比较深的，后方这边呢就还好算是比较平的部分。它的工作范围呢就是这一个框那它后面呢是多余的面积就是它 Y 轴啊还有它主轴没办法到达的地方，实际的工作范围大概就这么大而已所以 IGT 桌板的话比较可惜啦，只能加工一块它并没有办法直接加工2块，就差一点点。然后这是我自己遇到的状况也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加工到一半，然后它忽然位置跑偏了所以它有移动到这个地方，把前面的边框呢稍微撞到了一点点。这个原因是我原本设的速度是2500。它是可以跑啦，但是硬体上面的限制它用的步进马达晶片呢是跟 3D 列印一样这一种入门的4988，所以它的电流值呢没有办法很大那刚刚我开的速度是2500嘛，对它来讲太快了，马达呢就会丢步，所以改成1500之后呢是顺利的洗完这个大平面那我自己在跑呢2500的速度对它来讲是很轻松的啦，如果说你是加工木头的话但是这一台机器的好处呢是它所有的资料都是开源的，所以你想要去更换晶片或者去修改韧体的话呢基本上都是没问题的但是如果你没有具备相关知识的话呢，我是不建议你这样乱搞啦，就是速度降到1500那它一样呢是可以顺利的把加工跑完。记得收到机器的时候呢，先把平面洗一遍大约1小时那我有换成这种6mm 的洗刀所以速度上有比较快一点。那你如果没有去买夹头跟刀具的话呢，用原厂的应该也是1-2个小时就可以跑完了。买之前还有一个噪音问题它在加工的时候是真的非常吵。最后
后总结一下这2台怎么选哦，预算有限，纯兴趣学习用，不会长时间操它的 TTC 450 Pro 啊 ，CP 值最高啦，入门首选。那想接单回本啊，讲究精度，想要尝试切割看看金属，跟 Pro 的价差才3000元。TTC 450 Ultra 有500瓦的主轴哦，一次到位啊，才不会走冤枉路哦。那我个人在选啊，我会选 Ultra， 因为这2台的价差真的太少了，如果有差到5000块以上啊，我才会觉得有差异啦。不过这2台售价就是这么便宜啊，千万不要用工业级的标准去看待它，不到2万元，加工水准就是这样而已啦。那连结都在下面哦，有问题可以留言问我，下次有什么新设备呢，再开箱给你们看，拜拜。